我觉得老二。到领导那边丢他哈。老二进去好一点。我进去一样。老二瘦。他没这个技术。小心啊！哇！盖子盖子盖上！快快快！快快！小宝，你哥哥哥。哎呀，老二你干嘛？丢丢的吗？哎，这个桥底下呀。哎，桥底下。桥底下你丢你光你丢有啥用个？小螃蟹钻进去了，今天装水管的来了，前段时间一直没时间，然后又带了个新桶，这个桶是老的，以前螃蟹家用的，下面锈死了，会漏水，看一下。丢不到了的。啊？丢不到了，丢不到了，但半里面毛蝇啊，你丢它呀？我就是我拉进来的还飞腾半日了。来个？来了。我这飞腾半日不行吧？来了。螃蟹这个头跟好跟那个水桶配了。我们生活用水。来呀，还他们。还有牛喝的水。有啥用啊？以后就。毛蝇拉了嘞。拉了。他们不管咋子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有。踩扁了被你，全部踩扁了。慢点。好脏！啊，是。OK。是的。还丢到泥里吧。全部泥巴，全部泥巴堵住了。哎，上面这两个桶搞定了，然后就下面这管子。嗯，还好没老化哈。应该还。哥哥的岸上走，来。直接分一根去牛棚那里。哇！螃蟹扔个砖头下去，砖头扔下去，来让他接着，要下大雨了。所有管子都装好了，吃饭，今天几兄弟聚个餐吧。开吃了。哎，老大。妈妈小孩都在外面玩。妈妈看着我笑。